淬火第3集中，中国首艘电磁弹射航母福建舰内部以及弹射系统画面首次被公布，引发外界高度关注。从央视披露的画面可以看出，福建舰的弹射控制站采用的是多边升降式，可以在完成战机起飞任务后收回甲板内，不会影响到甲板的正常使用和整体性。片中还透露一款新型战机正在测试。2号位模拟飞机，主战陆参谋。 身穿舰勤马甲的是从国防科技大学毕业的高峰。2015年8月，他成为海军山东舰接舰部队一员，主要负责起降中队工作。他所在的航空保障系统是航母形成作战能力的核心支撑。值得注意的是，高峰身穿的黄色马甲背后出现了“弹射”字样，这显然是作为中国第1艘弹射型航母福建舰的专属舰勤人员。 高峰的工作岗位是在名为指挥站的一个位于甲板上的升降式小房间。高峰就是在这里完成了他的本职工作。监控站确认参数。好，最后准备。 视频片段还展现了福建舰电磁弹射滑轨的特写，可以看到弹射器看起来就像是一条长长的白色带子，两端有挡板支撑，中间仅有一条非常细小的缝隙。这也是迄今为止福建舰电磁弹射器最清晰的展现。它出现在淬火中，也显示福建舰已经具备了使用电磁弹射的能力。电磁弹射器是目前最先进的舰载机起飞辅助设备，它通过电磁力将飞机从航母上 加速到一定速度，帮助飞机更快地起飞。与传统的蒸汽弹射相比，电磁弹射更高效、更精确，能够适应不同重量的飞机，提高航母的运作效率。 值得注意的是，指挥站也是首次被公开。它采用多边形全向设计，可以全方位观察战机状态，方便操作，且收回时与飞行甲板的其他部分齐平，不会影响甲板的正常使用和整体性。其外形和功能与美国福特级航母上的集成式弹射控制站类似。需要试飞员配合我们的是论证这个流程。最关键一点，要从滑跃到弹射的无缝转接。 这个不要干扰飞行员更多的精力，能够兼容滑跃的手势，不再修改，最大极致的去优化缩短这个时间。首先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福建舰的内部的结构呢，整体上面跟这个之前辽宁舰、山东舰它还是有很强的继承性的。当然同时呢，我们说作为一款采用这个弹射起飞的这个方式的航母呢，它其实也很考虑了这个弹射器上舰之后，那么对于整个甲板结构的影响。 那么包括我们说它的一些这个弹射器的控制的一些设备啊，包括一些相关的位置，那么包括它的这种升降的设计啊，都能看得出来，就是最大限度的提升对这个有限空间的使用，同时呢，也是最大限度的要增强这种跟之前一系列的设计的继承性。那么这个呢，主要也是考虑你的人员的训练。 福建舰的电磁弹射器已经具备实际能力，还体现在另一个细节中。多名福建舰舰员在舰上一个会议室讨论，他们身后的投影仪屏幕上显示，2台橘红色的小车停在福建舰甲板的1号和2号弹射器轨道末端。 分析指出，这是弹射器在测试时使用的配重车。一般来说，配重车的重量和实际舰载机的重量一样，它们能够确保飞机在短距离内加速到足够高的速度来飞离航母。从目前公布的画面分析，福建舰一共有3台电磁弹射器，其中2台位于舰首，1台位于舰中后部的左舷。 在淬火第3集中，福建舰内部的画面也同时公布。在舱室中，舰员熟练地操作着各种设备，当中可见福建舰的内部布局简洁流畅，这无疑将极大提升福建舰各岗位工种的运行效率。 值得注意的是，淬火还透露了一个重要信息，是关于新型战机。2012年11月23号，歼15首次从海军辽宁舰滑跃起飞，是来自辽宁舰航空保障部门的张乃刚亲手放飞。他在片中表示，自己在今年放飞了新型战机。新型的战机上舰非常漂亮，那天天气非常晴朗，跟当年歼15首飞的天气基本上差不多。 主桅杆上那面5星红旗有特别的鲜艳，看到那个场景，不由自主地哼出了那首歌，歌唱我们亲爱的祖国从今走向繁荣富强。究竟是什么样的新型战机让张乃刚如此激动呢？
说考虑到辽宁舰也好，山东舰也好，它滑跃起飞的方式，所以呢，我们说，很可能它的动力、机动性，都相当出色。从这个采访来看，提到了漂亮这个，或者说是很这个美丽这个相关的形容啊。那么当年这个马塞尔达索曾经说过一句话：一架飞机想要飞得好，它必须是漂亮的。那么未来呢，当然我们说也会在这个福建舰上面借助弹射器啊，那么获得一个更好的起降的性能啊，获得一个更好的作战能力。那么应该来说，我觉得有了电磁弹射这个相关技术之后呢，我们的整个舰载机的规模，包括它的这个品类，包括它的这个整个这个序列的完整度，都会有一个全面的提升。当然，这里面也会有一些更先进的啊，比歼15或者是形成搭配，或者是形成这个交替的新的战机出现。经中央军委批准，中央军委政治工作部联合中央网信办、中央广播电视总台设置的思想解读类融媒体片《淬火》正在热播。影片聚焦打好实现建军100年奋斗目标攻坚战，披露了大量军事斗争一线和大国重器的珍贵画面。淬火共6集，每集约20分钟，选取新时代深入推进政治建军的新人新事，以英雄模范人物、功勋荣誉集体、一线备战部队、平凡岗位官兵的实践历程，反映人民军队经历的革命性锻造。其中不少画面、场景和事件是首次披露，信息量很大，展现了新时代人民军队在斗争一线的精神风貌。从这个淬火的名字就能知道嘛，它是在展现解放军这些年以来，不管是在装备方面，还是呢在训练方面等等方面的这些能力的提高嘛，说白了就是解放军在整体实力上的大幅提升。在9月11号播出的第1集《军旗下的誓言》中，呈现了一组不同时期的英模典型群像，其中既有中国第1代核潜艇艇员范喜德，也有当代潜艇部队艇员。我们把自己的命运和祖国紧紧连在一起，毫不犹豫地把一切交给党。我们首批核潜艇官兵被称为青松，如今已是一片森林。2020年6月，在边防斗争中，陈祥荣英勇战斗，直至壮烈牺牲，中央军委为他追记1等功。解放军报曾刊文报道了他所在部队的事迹，文中指出，2020年4月以来，有关外军严重违反两国协定协议，在加勒万河谷地区抵边越线修建道路、桥梁等设施，蓄意挑起事端，试图单方面改变边境管控现状，甚至暴力攻击我前往现地交涉的官兵。在忍无可忍的情况下，边防官兵对暴力行径予以坚决回击，取得重大胜利，有效捍卫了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陈祥荣烈士的日记也在影片中首次公开。日记中记录陈祥荣新兵时曾3次请求去一线，他生前所在连队新兵班班长陈华强讲述了自己和陈祥荣以及其他新兵们的故事。新兵们总说，班长，你给我们讲讲陈祥荣的故事吧。我知道他们中有不少是因为他的事迹，一心想要来高原戍边。第2集《巷战卫战练精兵》披露了一段中国空军驱离外机的真实影像。空军航空兵某旅的张占芳回忆了当时的情形。就是当时外机低空飞过来的，不是特别守规矩，近乎垂直90度冲穿我们的领海线。上面2层云，任务很艰巨啊，做好准备。就过来了，来了。上去，难打。看这平行卡位。张占芳试图通过压坡度逼迫外机远离中国领海线，结果外机持续盘旋，继续对着中国领海线靠近。塔台立即通过双语对外机进行喊话：已接近中国领空，立即离开。You are approaching Chinese airspace. Please immediately, or you will bear full responsibility. 我站脚外逼。对，这个位置你拦他。对，就这样，没人能看见。我左，压不动，走。在那个时候没有其他任何想法，只有一个念头，就是要把他赶出去。
最终经过我方依法依规处置，外机被成功驱离。外界注意到，在公布的影片中，解放军战机为歼16，企图逼近我方领海线的外机为 P8A 侦察机，但其所属国未被公开。特约评论员石红对深圳卫视分析，视频中的外军飞机显然是有意进行过模糊处理。美国和澳大利亚都有相关机型，也都在南海进行抵近侦察。中方公布相关影片，起到的是警示作用。解放军现在拦截外军飞机很泼辣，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就是驾驶的战斗机很先进，不管是歼11B、歼10还是歼16，都是高机动战斗机。从解放军现在处置空情和海情的这种能力来看呢，显然是非常强大的。一呢，就是在装备方面，解放军的这些装备呢，现在已经是越来越先进了。从片子里边也能够看出来，那它呢是典型的4代半战斗机嘛，不光是有很强大的火控系统探测能力，还有呢就是机动性特别好。所以这样的高性能战斗机呢，再去处置空情的时候那显然呢，我们现在就变得得心应手了。2023年10月，美国国防部在五角大楼曾举办一场新闻发布会，宣称中国过去1年左右期间，在所谓国际空域对美国及其盟国飞机进行不安全拦截，并公布了一批图像和视频。经梳理，这些影像资料所涉及的事件中，有6次位于东海区域，8次位于南海，另有1次未注明发生地点。在上述拦截事件当中，有5次事件的影像资料未包含被拦截美国军机身份、型号等细节，但按飞行姿态等特性推断，均为大型侦察飞机。余下10次中，有5次为美国空军 RC-135战略侦察机，2次为美国海军 P8A 海神反潜巡逻机，2次为美国海军 EP-3E 电子战飞机，其中2次确认到的 P8A 均处于南海区域上空。RC-135战略侦察机的除1次美方未指明发生地点的事件外，其余4次也均在南海。石红对深圳卫视分析，美军 EP-3、RC-135系列、P8A 都是大型飞机，机动布局决定了它们机动性很差，面对解放军战斗机的警告驱离，就是送菜的行为。从处置也可以看出，对于外机的抵近侦察，我们现在能够采用的方式呢是非常之多的。由此呢，也就能够看出解放军在战斗力方面是有了飞跃性的提升吧。也就是说，从装备、从人员素质，还有指挥控制等等方面都是呢大幅的提升。也就是说，解放军在现在呢是体系上的这种提升所以呢，这对于解放军维护国家主权、安全和国家的发展利益呢，很显然是能够呢起到非常大的作用的。